好，欢迎搭乘2019年4月30号星期二的凤凰早班车，我是黄橙子。首先我们来看今天有哪些重点新闻。美国财长姆努钦跟贸易代表莱特希泽率领代表团29号启程前往北京，与中方代表团展开第10轮中美经贸高级别磋商，而刘鹤将于5月8号率团前往华盛顿，和美方开始第11轮中美经贸高级别磋商。美国国务卿蓬佩奥29号对外交政策发表讲话，他表示美国决定不再给予中国进口伊朗石油制裁豁免，这并不影响中美贸易谈判，并且敦促伊朗和中国停止对委内瑞拉马杜罗政权的支持。日皇明仁今天将退位，并且最后一次以日皇身份向日本民众进行致辞。而为了确保皇位交接仪式顺利举行，东京警方昨天动员数千警力在市中心和皇居周围加强警备，以防恐怖袭击和大规模示威。俄罗斯总统普京日前签署命令，简化向乌克兰东部地区居民发放俄罗斯护照的程序，相关部门29号已经收到了首批申请。而乌克兰后任总统泽连斯基则回应，将同样向俄罗斯人提供乌克兰公民身份。公安部29号在江苏扬州召开新闻发布会，通报打击侦破春节档电影侵权盗版违法犯罪系列专案，侦破影视侵权盗版案件25起，涉案金额2.3亿元。参会的影视从业者受访时表示，公安部的打击行动极大鼓舞了信心。今日头条带你来关注一则最新消息，美国副司法部长罗森斯坦在29号宣布辞职。54岁的罗森斯坦在2017年5月委任了特别检察官米勒来调查总统特朗普的通俄事件，他将会在5月11号离职。而其实外界早已经预期他会在3月请辞，特朗普更是提名了运输部副部长罗森来顶替他。而另外一方面，美国财长姆努钦跟贸易代表莱特希泽29号启程前往北京，同中方代表团进行第10轮的中美经贸高级别磋商。姆努钦临行前向媒体表示，中美贸易磋商进入关键时刻。美国财长姆努钦在福克斯商业新闻29号播出的一个采访中表示，希望美国和中国能够在未来2轮磋商中完成谈判工作。姆努钦透露，双方关于协定执行部分的磋商即将结束，还有更多的工作要做。姆努钦认为，双方都有强烈的愿望结束谈判，达成协定。他希望在未来2轮磋商中可以向总统报告中美是否将会达成协定。姆努钦在接受《纽约时报》采访时也表示，美中谈判正在进入关键时刻，虽然比此前更接近达成协定，但还有很多工作要做。姆努钦拒绝预测谈判是否将在6月底前结束。美国总统特朗普上周透露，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将很快访问美国，但没有透露具体时间。姆努钦也没有透露剩余的磋商内容。白宫此前宣布，本周磋商的议题将包括知识产权、强制技术转让、非关税壁垒、农业、服务、采购和执行等领域。姆努钦表示，双方还将讨论特朗普政府结束伊朗石油制裁豁免的决定。姆努钦和贸易代表莱特希泽率领的美方代表团30号将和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国务院副总理刘鹤率领的中方代表团在北京展开第10轮中美经贸高级别磋商。随后刘鹤将率团前往华盛顿，于5月8号开始同美方代表团进行第11轮中美经贸高级别磋商。凤凰卫视王佑佑、陈介元华盛顿报道。美国国务卿蓬佩奥29号在华盛顿就美国的外交政策发表讲话。蓬佩奥表示，美国决定不再给予中国进口伊朗石油制裁豁免，这并不会影响正在进行的中美贸易谈判。而蓬佩奥也敦促伊朗和中国停止对委内瑞拉马杜罗政权的支持，并且表示由马杜罗政权的核心圈人士在考虑叛变。蓬佩奥29号在出席美国国会山报举行的活动上表示，他对中美贸易谈判感到有信心，贸易谈判不会受到美国对伊朗制裁的影响。Do you think this will have a negative impact on trade talks with China? No, I don't believe so. I talked with Secretary Mnuchin end of last week. I think he's in China today, or not today, tomorrow, to continue the negotiations. We've had lots of talks with China about this issue. I am confident that the trade talks will continue.
and run their natural course. 蓬佩奥警告，继续从伊朗进口石油的国家和企业，如果违反美国制裁，将会付出高昂代价。中国、印度和土耳其都是伊朗主要的石油进口国。蓬佩奥表示，这些国家并不用担心，美国与沙特、阿联酋出台了替代伊朗石油供给的方案，确保全球石油供给充足稳定。蓬佩奥在讲话中还谴责伊朗支持委内瑞拉政府。蓬佩奥公开喊话，敦促中国承认委内瑞拉反对派的合法性。The Iranians are providing support in Venezuela today as well. The Chinese too, could do more. They could recognize the National Assembly and its, the chosen leader of Venezuela, Juan Guaido.蓬佩奥称，已经有马杜罗政权的高级官员在考虑叛变。I think we see.Leaders inside of Maduro's inner circle now trying to figure out what the golden ticket looks like. Uh-huh. What does it look like if I leave? And when they start asking those questions, surely some one of them will decide that there are better times ahead, not supporting that thug. 凤凰卫视王冰如、王天翼，华盛顿报道。日皇明仁今天将退位，而为了确保皇位交接仪式的顺利举行，东京警方在昨天动员了数千警力，在市中心和皇居，也就是皇宫的周围加强了戒备，以防恐怖袭击和大规模示威。在东京皇居外有大批警员驻守，警员逐一检查渠盖，爆炸物探测犬在皇居外围搜寻可疑物品，潜水员也潜入皇居外的护城河河底，确保没有爆炸品。为了防范恐怖袭击和大规模示威，东京警视厅动员数千名警力加强安保，确保本月30号明仁的退位仪式以及5月1号德仁的继位仪式顺利举行。根据日本放送协会报道，明仁在当地时间30号早上10点将首先在皇居的宫中三殿行退位之礼，向历代天皇及先祖报告退位之事。到下午5点，明仁将在皇居宫殿松之间举行退位礼正殿之仪，对外宣布正式退位。首相安倍晋三在退位礼正殿之仪将走到明仁前面，向明仁说明退位。这是基于2017年6月通过的特别法，即代表国民向明仁表达感谢之意。明仁之后将最后一次以日皇身份向日本民众进行最后一次致辞。踏入5月1号凌晨0点，德仁便会成为新任日皇，并正式改元令和。随着明仁即将退位，平成年代将成为历史。有在日本居住的韩国人认为，相信新日皇将继承明仁的和平观。凤凰卫视综合报道。我们来看香港经济日报的消息，日本的这一次改朝换代呢，相关的庆祝活动还有10天连休的超长黄金周假期啊，当然也为当地创造了一些商机。根据估计呢，这一次啊，总共能够带动3770亿日元，折合大约是256亿港元的消费额。而除此之外呢，也有不少的新人觉得明天踏入令和元年的改元日是个好日子，所以呢，也都纷纷赶在明天举行婚礼，希望能够与国同庆。而日本明皇在位期间多次对二战表示深刻反省，并且呢曾经出访中国和菲律宾等遭到日军蹂躏的国家，也实现了中日两国交往史上日本天皇首次也是迄今为止唯一一次访问中国。過去を顧み、先の大戦に対する深い反省とともに、今後戦争の惨禍が再び繰り返されぬことを切に願い、全国民とともに先陣に散り戦火に倒れた人々に対し心からなる追悼の意を表し。每年8月15号的日本战败投降纪念日，明仁都会率领民众在皇宫附近的武道馆举行全国阵亡者追悼仪式，祝愿世界和平，希望日本永远不要再卷入战争。这个信息明仁不只向本国国民传达，登基以来他出访过几十个国家，足迹遍布亚欧美大陆，
包括二战的受害国家和地区。2016年1月，明仁夫妇更首次访问菲律宾卫林。而早在1992年10月，中日邦交正常化20周年之际，明仁和皇后美智子就应时任中国国家主席杨尚昆邀请访华，期间还会见了时任中共中央总书记江泽民。这是日本天皇首次，也是迄今唯一一次访问中国。明仁在致辞时谈到了中日战争，承认日本曾经给中国人民带来深重的苦难，对此深感痛心，又承诺日本会深刻反省，不再重演这种战争，一定要走和平国家的道路。这次访华行程曾受到日本右翼势力反对。什么理由呢？就是担心天皇访华会被强迫他要在历史问题上表态，成为一个所谓的谢罪天皇。不过在时任日本首相宫泽喜一努力和中方配合下扭转舆论，终于促成这次历史性访问。此后明仁多次会见访日的中国领导人，包括时任国家主席胡锦涛以及时任国家副主席习近平。其中习近平感谢日方在四川汶川特大地震后提供的支援与慰问。在推动中日关系的进程中，明仁坚持不参拜靖国神社。2006年，时任日本外相麻生太郎鼓吹天皇参拜靖国神社，最后被迫澄清舆论。在政治上没有实权的明仁一贯谨言慎行，但在历史问题上，天皇的自由主义观点与安倍政府的右倾取态往往大相径庭。当明仁希望公众反思战争历史，安倍就主张修改和平宪法，并一度传出自民党要修改1993年就二战期间日军使用慰安妇做出道歉的河野谈话。甚至有分析认为，明仁提出生前退位也是表达对安倍修宪意图的反对，宁可退位也不屈服。凤凰卫视综合报道。好，相关话题我们来请到时事评论员宋中平先生做一下点评分析。宋先生您好。正子早。日本天皇即将退位，那对于即将上任的新的天皇您有什么样的期待呢？那么期待就是和平两个字。你想新的天皇的年号叫令和，也就是美好和和平的概念，所以的话也希望新天皇也就是德仁天皇能够继续走和平发展的道路。我们知道日本的天皇实际上在世交接这种情况是很少很少见，所以这种在世交接可以说对日本的天皇体制做了一个非常大的一个颠覆。另外一方面的话，就是在历史上来看的话，日本的天皇这种和平交接确实也存在一定的问题，也就是很多天皇在交接的过程中由于内部的矛盾导致交接的并不太顺利。那么从德仁天皇和明仁天皇来看的话，做到了和平顺利而且是在世交接，这个确实是一个体制的比较大的变化。那么从德仁天皇明天将会成为日本的新天皇，那么在两个问题上应该表明自己的态度，一个就是要是历史问题，无论是慰安妇问题，包括对其他国家所造成的苦难的问题，另外呢还有很多，比如靖国神社是不是需要参拜，这些东西德仁天皇都应该表明一个态度，让国际社会包括周边的国家能够认识到日本是希望走和平发展的道路。另外一方面的话，就是面对目前安倍内阁有可能会在近年修改和平宪法，这个相对来说是一个比较敏感的问题，尤其是和平宪法的第9条，如果删除掉其中的一些条款，增加到了自卫队，甚至把自卫队改成国防军，将会对周边国家的神经带来极大的刺激。所以从德仁天皇的角度来讲的话，如何来处理和平宪法的问题，是修改还是不修改，都摆在面前是一个比较麻烦的问题。所以从德仁天皇自身的角度来讲的话，明天应该发表一个继位的讲话，那么这个讲话里面对于历史问题究竟是反省还是有其他的表态，对于这种和平宪法的修改问题究竟是什么样的考虑，所以我们都期待德仁天皇能够在很多问题上给予澄清，这样的话让周边的国家包括中国能够认识到日本未来是要走和平发展的道路，这样也才能够让其他国家能够和日本更好的和平共处。程子是好的，感谢宋先生我们带来的点评分析。
我们来看看香港电台网页的消息啊，不知道和日皇明仁退位有没有关联。明仁他的孙子12岁的悠仁王子呢，最近是遭遇到了一点麻烦。他在学校教室的座位上面啊，被人放置了2把刀。而警方呢，目前根据闭路电视调查，已经拘捕了一名56岁的男疑犯。而另外呢，在明仁退位之后呢，是由皇太子德仁继位，而悠仁王子呢，将会成为皇位的第二顺位继承人。好，稍事休息，下一节环球聚焦的您关注更多的国际焦点话题，稍后见。我们继续再来看香港电台网页的消息。美国总统特朗普呢和土耳其总统阿尔多安最新两人是通了电话，讨论土耳其从俄罗斯购买防空导弹系统以及叙利亚等等的问题。而美国等北约国家呢曾经多次警告土耳其说不要购买俄罗斯的导弹系统，担心呢这有可能有助于俄罗斯今后定位以及追踪美国及盟国的 F-35 战机。而另一方面，俄罗斯外交部长拉夫罗夫29号和到访的孟加拉国外长会见，并且召开记者会。拉夫罗夫指出，西方国家助长了恐怖组织的壮大，特别是在叙利亚以及利比亚地区。在记者会上，关于叙利亚问题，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说，在叙利亚伊德利卜省的降级区内，恐怖组织不遵守停火协议，经常发起挑衅。俄罗斯正和土耳其履行解决伊德利卜省降级区问题的协议。Как сказал президент Путин на позавчерашней пресс-конференции по итогам форума «Один пояс, один путь» в Пекине, мы не можем, естественно, смириться с тем, что эти террористы там останутся как в такой заповедной зоне нетронутыми. Всему есть предел, и ситуация, сложившаяся в Идлибе, в частности, да и в других частях, где террористы еще пока сохраняют какую-то активность, не может длиться вечно. И мы будем исходить из того, что сирийское правительство имеет полное право обеспечивать безопасность своих граждан на своей территории. 拉夫罗夫表示，俄罗斯总统普京在2015年联合国大会上发言时强调，联合国应努力建立反恐阵线的举措，但并没有得到西方同事的回应。拉夫罗夫指出，西方国家在反恐斗争中经常使用双重标准。从阿拉伯之春开始，目的是让极端组织推翻对西方国家不利的政权，而且希望推翻之后还能对恐怖组织进行继续管控。而事实证明，极端组织壮大起来后，西方国家并不能有效管控，包括基地组织、伊斯兰国等恐怖组织。利比亚问题就是一个典型的例子，西方国家是利比亚成为恐怖主义的温床，利比亚与恐怖分子进行着长期的斗争。俄罗斯和利比亚将尽一切努力使利比亚恢复正常。关于利比亚局势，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说，北约导致了利比亚的危机。这些年来，正是因为北约的直接干预，导致了利比亚长期以来的混乱局势。凤凰卫视佟潇华、巴维尔莫斯科报道。再来看到香港商业电台的消息。在挪威北部海岸，有渔民发现了一条怀疑受过俄罗斯军事训练的白鲸。渔民呢表示说，在上个星期啊，曾经多次见到这条白鲸，它呢是张着嘴向渔民要食物，但是可以看到白鲸的身上当时绑着套具，并且呢系着运动录影机的固定架，而套具上写着圣彼得堡的字样。有媒体就此呢就询问了俄罗斯前军方人士，对方表示呢，白鲸是不是属于俄军，这并不清楚。但是承认俄方是有训练过军用海豚，这些海豚呢是用来负责分析河床，或者是在身上绑上炸药袭击外国船只和潜水员。另外，俄罗斯纪念卫国战争胜利74周年的红场阅兵29号进行第一次夜间彩排，俄罗斯莫斯科的市中心的主要街道和地铁站都有临时的交通管制。参加纪念卫国战争胜利74周年红场阅兵的军人有13000多名，重型武器装备有130多件，还有上百架战机的空中编队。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莫斯科市中心的特维尔大街，所有的重型武器装备都是通过特维尔大街而开向红场接受检阅的。
参加此次红场阅兵夜间彩排的只有军人方队和重型武器装备，空中编队将在最后一次白天彩排中参加。重型武器装备从莫斯科郊外的阿拉比诺训练场行驶到市区，一共60多公里，路上行驶了2个半小时，大街上装备的列队长度超过3公里，引来莫斯科市民在路两旁观看。装备包括虎式装甲运兵车、龙卷风式火箭炮、铠甲 S 自行防空火炮导弹系统、 S-400 防空导弹系统、伊斯坎德 M 战役战术导弹、白杨 M 洲际战略弹道导弹等。这次阅兵从3月份开始，在阿拉比诺训练场已经进行了14次彩排，在红场上一共将有3次彩排。阅兵夜间彩排一共2次，第二次将是在5月4日晚上10点钟开始，5月7日上午10点进行最后一次彩排，5月9日上午10点正式举行红场阅兵，届时俄罗斯总统普京将出席阅兵式。在5月9日当天，全俄罗斯一共有28个城市将按照时区划分依次举行盛大阅兵。参加阅兵纪念活动的一共将有57452名军人、1517件重型武器装备、139架战机。规模最大的当属首都莫斯科的红场阅兵。俄罗斯第二大城市圣彼得堡将有4500名军人参加阅兵纪念活动。凤凰卫视童潇华莫斯科报道。俄罗斯总统普京日前签署命令，简化向乌克兰东部地区居民发放俄罗斯护照的程序，而相关部门在29号收到了首批申请。普京表示，俄罗斯跟乌克兰人如果有共同国籍，只会让双方获益。俄罗斯简化护照申请手续之后，乌克兰东部卢甘斯克州代表29号带同首批申请表来到俄罗斯边境城市新沙赫金斯科，交予俄联邦移民局处理，预料3个月内可以完成。卢甘斯克州官员表示，每天都有超过200名居民前来申请俄罗斯护照。俄罗斯总统普京24号签署命令，要求简化乌克兰东部卢甘斯克州和顿涅茨克州亲俄力量管制地区居民申请俄罗斯护照的手续。普京之后还喊话，考虑向所有乌克兰公民提供特快护照，引起乌克兰政坛反弹。乌克兰后任总统泽连斯基回应说，不必指望有多少乌克兰人会提出申请，并表示将同样向俄罗斯人提供乌克兰公民身份。普京对此表示欢迎，并形容俄乌是兄弟民族。Ну как же, все очень просто. Если на Украине будут выдавать паспорта россиянам, а мы в России будем выдавать паспорта и гражданство украинцам, то рано или поздно мы неизбежно придем к ожидаемому результату. У всех будет единое гражданство. Это нельзя не приветствовать. До побачення.普京还表示，格鲁吉亚前总统萨卡什维利遭到非法取消国籍，驱逐出国，应当向他归还乌克兰国籍。凤凰卫视综合报道。波音公司2架737 MAX 客机失事以来，公司方面在29号首次召开股东大会和记者会。波音总裁米伦伯格拒绝承认737 MAX 系列的客机存在设计缺陷，并且称呢，飞行安全也涉及到飞行员的操作，认为有时飞行员没有完全按照程序操作。米伦伯格表示自己并不打算辞职，也有信心波音737 MAX 将会成为世界上最安全的飞机之一。米伦伯格29号在芝加哥召开记者会，他对2架波音737 MAX 客机失事再次道歉，但他拒绝承认波音飞机存在设计缺陷。We haven't seen a technical slip or gap in terms of the fundamental design and certification of the approach. That said, we know this is a link in both accidents that we can break. That's a software update that we know how to do. We own it, and we will make that update, and this will make the airplane.Even safer going forward, and I'm confident with that change, it will be one of the safest airplanes ever to fly. 米伦伯格指出，波音737 MAX 特有的机动特性增强系统 MCAS 在出现故障之后，会有一系列操作程序进行应对。在某些情况下，飞行员并没有完全遵守程序操作。If you look through that checklist, it calls out actions that would be taken around power management and pitch management of the airplane. It also refers to the cutout switches.
and in some cases, those procedures were not completely followed.《华尔街日报》爆料称，在去年十月印尼失航空难前，美国联邦航空管理局检查员发现，波音曾经关闭 MCAS 的故障显示灯，但却没有通报联邦航空管理局和相关航空公司。检查人员认为，波音是故意将故障灯的配套软件定义为非必要选项，以进行牟利。对此，米伦伯格并没有进行正面回应，但表示波音将会采取措施做出改进。Again, I can confirm for you that going forward, that angle of attack disagree signal is something that will be standard on all of the 737 MAXs. We'll also be looking at retrofitting that on all of the airplanes, and that'll be provided at no cost. 在两架客机接连失事后，波音公司股价下跌10%。2019年第一季度利润下降了21%。当天在股东大会上，波音股东就是否将米伦伯格现任的波音主席以及总裁两个职位分离，最终因只有34%票赞成，没有通过提议。米伦伯格表示，他没有辞职的计划，将会继续领导波音，专注于飞机的安全性能。凤凰卫视王冰如、王天翼华盛顿报道。印尼总统佐科决定将首都迁离爪哇岛，预计需时10年，而目前呢仍然没有敲定新首都的地点。佐科是在周一听取国家发展规划部提出的初步研究之后，决定首都将迁离雅加达。目前雅加达的人口达到1000万人，连同首都圈地区更是多达了3000万人。不过当地缺乏长远的城市规划，居民一直受到空气污染和交通拥堵等问题困扰。当局估计每年因此造成的经济损失达到70亿美元。而同时由于过量的开采地下水，专家估计到2025年，雅加达超过1/4的面积要因为沉降而面对洪水威胁。印尼国营媒体报道，婆罗洲的帕朗卡拉亚是新首都热门选址，而佐科也希望采用美国模式，继续让雅加达成为印尼的经贸中心。好，稍事休息，下一节回来带您关注两岸三地的消息，稍后见。凤凰早班车，我们再来关注今天的重点新闻。美国财长穆努钦和贸易代表莱特希泽率领代表团29号启程前往北京，与中方代表团展开第10轮中美经贸高级别磋商，而刘鹤将于5月8号率团前往华盛顿，与美方开始第11轮中美经贸高级别磋商。美国国务卿蓬佩奥29号就外交政策发表讲话，他表示美国决定不再给予中国进口伊朗石油制裁豁免，并不影响中美贸易谈判，并且敦促伊朗与中国停止对委内瑞拉马杜罗政权的支持。日皇明仁今天将退位，并且最后一次以日皇身份向日本民众致辞。而为了确保皇位交接仪式顺利举行，警方昨天动员数千警力在市中心和皇居周围加强戒备，以防恐怖袭击和大规模示威。俄罗斯总统普京日前签署命令，简化向乌克兰东部地区居民发放俄罗斯护照的程序。相关部门29号已经收到了首批申请，而乌克兰后任总统泽连斯基则回应，将同样向俄罗斯人提供乌克兰公民身份。公安部29号在江苏扬州召开新闻发布会，通报打击侦破春节档电影侵权盗版违法犯罪系列专案，侦破影视侵权盗版案件25起，涉案金额2.3亿元。参会的影视从业者受访时表示，公安部的打击行动极大鼓舞了信心。公安部29号在江苏扬州召开新闻发布会，通报打击侦破春节档电影侵权盗版违法犯罪系列专案，侦破影视侵权盗版案件25起，抓获了犯罪嫌疑人251人，涉案金额2.3亿元。春节期间，中国公安部、中共中央宣传部、国家电影局、江苏、浙江、河南公安厅相关人士，以及中国影视界人士吴京、黄渤、沈腾、韩寒出席发布会。公安部新闻发言人郭林表示，今年春节期间，《流浪地球》《飞驰人生》《疯狂的外星人》等多部热播电影上映后，出现了大规模盗版。
不仅严重侵害了影视作品制作方、出品人的合法权益，而且严重影响了中国影视行业的健康发展。对此，中国公安部组织部署各地公安机关开展了打击春节档电影侵权盗版215系列专案侦办工作，迅速查明并打掉了春节档高清盗版影片线下制作源头、线上传播网络、境内外勾连团伙等。截至目前，各地公安机关共侦破影视侵权盗版案件25起，抓获犯罪嫌疑人251人，打掉盗版影视网站361个，涉案 APP 57个，查缴用于制作高清盗版影片的放映服务器7台，设备1.4万件，涉案金额2.3亿元。215系列专案成功侦破后，电影高清盗版问题得到了有效的遏制。据中国版权协会版权监测中心监测，近期热映的院线电影均未发现被高清盗版的情况。影视导演、演员吴京、黄渤、沈腾以及作家、导演韩寒都认为，公安部门联合多部门开展的打击行动，极大地鼓舞了影视从业者信心。我们的这个各个部门其实行动特别的这个迅速，然后大家都特别的重视，很短的时间内就把这个源头全部都这切除了，然后还摧毁了这个源头，包括对于这个犯罪分子也有很大的这个震慑。凤凰卫视郭宝春、何超，江苏扬州报道。备受关注的新疆职业技能培训中心受到了海外媒体的各种解读。中国外交部曾经做出多种回应，指部分报道失实，并且也邀请了多国的外交官参访实地。而记者探访就发现，教培中心除了教授法律、宗教知识等文化课程，也开设了大量的职业技能培训。校方介绍，结业学员掌握一技之长之后，全部都能找到工作，并且指提升学员的教育水平，也有助于改善当地的民生。这是我家的国员名称。这还有一个二维码，是以后可以做这种微信支付。他用手机一操，可以关注我的点。这个是你想的这个家里的这个广告语是吗？对，新疆的特产等你吃。努尔麦麦提穆萨正在设计自己未来网店的名片，这是新疆喀什疏勒县教培中心的电子商务课。这门课非常受欢迎，学员们希望未来开设自己的网店，销售新疆的特色产品。还学了电子商务，就是农村电商，然后淘宝美工、淘宝开店。音乐、舞蹈、美术、电工维修、美容美发、推拿按摩、植物学。教培中心根据本地的就业需求，开设了10多项技能培训课程，提升学员的就业能力。校方介绍，这些技能课程都是学员自愿选择。所有这些菜肴都是这里的学员亲手烹制的。这里的校长告诉我呢，烹饪是这所学校最热门的一个专业，大概有7-8分之1的学员都会选择这个专业。从去年到现在，已经有将近80名的学员结业，并且到新疆各个地区的餐馆、酒店去工作。那他们的这个平均的月工资呢，在2500元左右。图尼萨买提如泽2018年曾经在墨玉县教培中心学习了3个月的美容美发课程，结业后创办了这家美容美发店，房租费用由当地政府资助，现在每月能够挣到6000元的收入。他们给了房租是2500，我自己出的是7000元左右，收入现在还不错。我很高兴，那个一天来的人是70个左右，正常时间我一天挣了200块。图尼萨开店后还继续跟着师傅学习增值自己。县里给理发店学的。你是专门找自己找的这个师傅，还是别人给你介绍的？专门我自己找的那个师傅，每周2次。自己去。自己去。学的。记者这次探访的喀什疏勒县教培中心以及和田墨玉县教培中心，一共已经有近2000人结业。负责人介绍，结业学员达到了100%就业。凤凰卫视张希李庭生新疆报道。
为了响应一带一路倡议，海南省佛教协会和老挝中央佛教联谊会29号共同签署了备忘录，在佛教文化交流、寺院建设等领域深化两国佛教界合作。来华出席第二届“一带一路”国际合作高峰论坛的老挝人民革命党中央政治局委员、万象市委书记兼市长新拉冯库派吞，29号率团来到海南，在三亚南山市与中国佛教协会副会长、海南省佛教协会会长应顺法师就如何加深两国佛教合作展开交流。两国佛教界代表共同签署了“一带一路”中老佛教教育合作谅解备忘录，双方将共同推动两国的佛教文化交流、学术交流、寺院建设、舍利供奉等6个方面的合作。新拉冯表示，相信老中佛教界这次的合作能够推动两国佛教文化交流，为响应一带一路倡议增进两国民心相通。应顺法师表示，民心相通是建设一带一路的社会基础和长久保障，泛南海地区国家有着广泛基础的佛教文化的同根同源，是民间友谊的桥梁。相信这种全方位的是系统的交流和融合呢，是两国的佛教界是进一步的凝聚人心，适应当前的挑战，是全面的是落实呢中老民运共同体的作用呢，是显而易见的。签约仪式当天，老挝一行还在南海佛学院了解了首批老挝留学生人的学习情况，并为纪念中老两国佛教友谊举行植树仪式。凤凰卫视陈文熙、吴志成三亚报道。台湾方面今天有哪些新闻焦点？我们把画面交给驻台北记者彭诗婷来介绍一下。诗婷你好。陈子你好，大家早安。首先我们来关注中国时报的消息，台湾领导人蔡英文不断抛出一加一大于二的说法，要力促和前行政院长赖清德搭档形成蔡赖配，挑战2020。昨天蔡英文出席公开场合的时候，再度又提及到了一加一大于二的话题，对此赖清德高分贝的回击，回呛说只要看到底是谁带头才能够达到一加一大于二的效果，而且有加持的作用。赖清德就强调了他也可以辅选立委，让立委的席次维持优势。好，继续来关注早报的消息，和民进党一样哦，国民党现在也陷入了党内互打的纷争。前立委蔡正元日前指称，国民党主席吴敦义曾经募款4000万台币给韩国瑜，韩国瑜昨天公布了选举的账目，强调小额捐款90%，并没有备受争议的4000万台币。不过呢，韩国瑜的募款收入已经达到了1亿2900多万台币，仍高于6都市长之冠。由于韩国瑜选前是靠着一碗卤肉饭、一瓶矿泉水营造简朴的形象，但是选举的经费支出呢都破亿，也引来外界讽刺韩国瑜吃的是5星级的卤肉饭。好，最后来关注的是今天台北站的采访重点。马英九文教基金会今天举行经济论坛，国民党内有意参选2020大位的，包括像是韩国瑜、朱立伦和郭台铭，都会在圆桌会议上针对经济议题展开交锋，也被外界视为是另类的初选政见发表会。另外来看到的是，鸿海董事长郭台铭投身参与国民党初选之后，外界就盛传6月21号鸿海股东会上，郭台铭将会宣布交棒，卸下董座的职务，全力拼选战。对此，郭台铭今天出席马英九举办的经济论坛的时候，预料会被媒体询问到相关的话题，后续消息台北站也会带大家来掌握。将现场交还给陈子。好的，感谢诗婷我们带来的最新介绍。为了庆祝五一国际劳动节，香港工联会在周一举行酒会，向全港所有的劳动者致敬。香港特区行政长官林郑月娥、中联办主任王志民、外交部驻港特派员公署署理特派员杨义瑞、解放军驻港部队副司令员田永江少将等，以及近1000名工会代表及社会各界人士出席了酒会。工联会表示，今年五一劳动节当天，工联会将与往年一样继续举办游行，就公众假期和法定假期统一17天，立法规定恶劣天气停工安排，政府为低薪雇员代工强基金等方面提出诉求。而今年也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0周年，工联会称正在筹办千人湾区体验之旅、粤港澳大湾区文艺晚会等一系列我的国我的家主题庆祝活动。凤凰卫视综合报道。
美国白宫首席经济顾问库德洛表示，美联储可能会减息。库德洛接受福克斯新闻网访问时表示，美国通胀降温，而联储官员曾经提及未来有可能会调低通胀目标，意味着美联储的时间表可能存在着减息的机会。而另外，库德洛也表示，白宫仍然支持经济评论员穆尔出任联储局理事，又指出穆尔的背景审查工作仍在进行当中。再来看美股的情况，在周一是轻微造好，标指和纳指双双再创了历史新高。美国消费数据强劲，加上了美国企业财报暂时整体表现不俗，都推高了美股走强。具体来看，道琼斯工业平均指数收报26,554点，涨11点，涨幅是0.04%。纳斯达克指数收报8,161点，涨15点，涨幅是0.19%。标普500指数收报2,943点，涨3点，涨幅是0.11%。详情我们来看驻纽约记者发回的报道。我们来看今天华尔街股市走势情况。美股在周一小幅收高，标普500指数和纳指连续第二个交易日创下收盘纪录新高。不过在大量企业财报发布之前，市场情绪仍然相当审慎，美股涨幅有限，投资人仍然在等待最新的经济数据以及美联储方面的政策动向。那么在大盘方面呢，道指今天是小幅收涨约11点，高盛和摩根大通全天领涨，收盘仍然上涨1.9%和1.4%左右。而零售商 Walgreens 也是全天涨幅居前，收涨1.35%。今天银行股市普遍表现不错， Visa 以及旅行者保险都是涨幅居前，不过英特尔是全天表现最差，收盘仍然是下跌约2.25%左右。那今天一些医保股也是表现不佳，宝洁集团以及辉瑞制药都是跌幅居前。而标普500指数今天是小幅收涨0.11%，金融板块上涨约1%，电讯板块上涨0.85%，是分别领涨大盘。同时呢，今天包括公用事业板块是表现不佳，房地产板块呢也是领跌大盘，下挫超1%。原材料板块从早盘开始就是跌势比较明显，而科技板块在尾盘是转跌，最终收跌约0.01%，但是没有妨碍纳指今天是收高约0.19%。原油期货价格今天是收涨0.3%，黄金期货价格收跌0.6%。美元指数在午盘过后跌势进一步的扩大。另外，在本周呢，企业财报仍是市场关注的焦点。在本周一共会有164家标普百成分公司发布财报，那其中有5家也是道指的成分公司。那么截止到上周末呢，一共有46%的美国上市企业是已经发布了企业财报。同时呢，值得关注的是，美国政府将在本周五发布最新的非农就业数据。以上就是星期一美国股市情况，凤凰卫视陈清伟纽约报道。我们来看看香港星际日报的消息，来看看香港的一手楼市呢，现在开始逐渐的转旺了，发展商也纷纷推盘抢客源。预计呢，在即将到来的5月份啊，将会有8个全新的楼盘，涉及4000多个新的单位推出，像是在将军澳的日出康城 Montara， 还有西南九龙的惠喜3，都是呢打头阵的一些热门楼盘。而另外，现在也不难发现，香港的楼价呢，在经历了去年短暂的下行之后，目前已经连升11周了，成交呢可以说是量价齐升。摩根士丹利呢，在美联储这周议息之前，也是同样的看好楼市，认为呢有3个利好因素都在影响着楼市。一个呢是美国加息周期延到了明年中，第二个呢是市场气氛也开始好转，还有3是住宅供应量开始减少，所以呢也将全年楼价的升幅预测啊，从2%一下子调高到了10%，认为会上升1成。好，稍事休息，下节回来带您关注其他内容，稍后见。欢迎回来。再来关注到极端组织伊斯兰国29号发布了一段视频，播放了一名自称是领袖巴格达迪的男子。而根据媒体报道，如果视频属实，这是巴格达迪事隔5年之后首度露面。
视频当中可以见到一名留有胡须并且自称是巴格达迪的男子盘腿坐在地上，身旁放了一支步枪，随后呢向三名男子发表18分钟的谈话，并且附有文字交代，指视频是在本月初拍摄。这名男子表示，伊斯兰国组织在叙利亚最后据点巴古兹已经战败，但是声称这将会是针对西方行动的一场消耗战，并且表示斯里兰卡连环爆炸案是对失去巴古兹据点的报复。如果视频属实，这将会是巴格达迪自2014年以来的首度现身。利比亚两大势力围绕着首都迪利波里的攻防战还在持续，双方出动了重型火炮和空袭彻夜激战，加上道路封锁，迪利波里南郊居民坐困家中。联合国官员就警告，当地的人道危机将会进一步的恶化。而利比亚最大的沙拉拉油田一个控制站29号也遭到了不明武装分子发射火箭推进榴弹袭击，但是最后被油田警卫队给击退。在迪利波里以南的哈拉，民族团结政府士兵乘坐皮卡车，并利用废弃建筑物做掩护，向发动进攻的国民军据点开火。当地居民说，双方轻重武器齐上阵，进行激烈交火。迪利波里市中心甚至听到从南方飞来的飞机轰鸣声，有医院因为窗户被炮火击碎，需要疏散。居民又说，国民军早前对迪利波里南部至少一个目标发动彻夜空袭，双方交战在夜里更加剧烈，造成至少4人死亡，大约20人受伤。两大势力的交火使迪利波里南部居民无法外出，只能坐困家中。派驻当地的联合国官员警告，过去3周的战斗已经令4万多名居民流离失所，这种情况继续下去，人道危机势必进一步恶化。Of course, it's very difficult to be optimistic.And that's why we continue to call for a respect of civilians, we continue to call for humanitarian pauses, but we most of all continue to hope that the situation can return to a more peacefulsettlement of the crisis.沙拉拉油田位于利比亚西南部的迈尔祖戈沙漠，油田工程师透露，一伙不明武装分子向油田一处控制站发射火箭推进榴弹，油田防卫部随后与之交火，最后将他们击退。利比亚国家石油公司声明表示，这次袭击没有影响油田的生产作业，也没有工人伤亡。凤凰卫视综合报道。英国执政保守党在29号跟在野工党恢复跨党派磋商，寻求打破脱欧僵局。首相府发言人表示，会谈严肃认真，但是仍然存在一些障碍。工党影子脱欧事务大臣斯塔默出席会议之前，被记者问到有没有信心达成某种共识，斯塔默表示，双方以非常有建设性的态度举行会谈，目前需要做的是迫使政府就范，落实改变方案内容，但是他没有正面回应工党会不会支持举行第二次全民公投。工党一直坚持英国应该留在关税同盟，避免贸易壁垒，但是保守党政府认为欧盟贸易规则将会妨碍英国跟其他国家商讨新的贸易协议。另外，英国政府决定延迟英女王在夏天发表的国会开幕演说，直到脱欧方案获得通过。美国科学期刊《细胞》在最新一期刊载了一个国际团队的研究，团队称他们开发出了一套评分系统，通过基因检测来评估肥胖风险。全球的肥胖人口数已经比1980年增长了2倍，当今全球有超过20亿人处于超重状态，其中有超过7亿的肥胖人口。肥胖并不只是就外部的观感而言，而是有科学的定义方式。简单来说，当一个人的身体内出现了脂肪的异常堆积或过多堆积，且有可能损害身体健康，那么他才能被定义为肥胖。说到这里，也就不得不提到身高体重指数 BMI， 当这个用体重除以身高的平方所得出的数字等于或大于25时，就会被定义为超重。而当某个人的 BMI 等于或大于30，他也就成为了肥胖人群中的一员。
当然，虽然 BMI 是一个非常有用的参考指数，但是仍然无法反映一个人体内脂肪实际占有多少比例。举例来说，体格健壮的运动员就很有可能比肥胖的人有更高的 BMI 指数。因此，除了数字之外，还要从肥胖的主要诱因入手，也就是卡路里的摄入和消耗之间出现的能量不均衡。这也是全球饮食方式的改变和人们运动习惯之间出现不平衡的结果。成年人每周应当有至少2.5个小时的运动时间，而儿童则是每天1个小时用来运动。但是，全球只有1/4的成年人和1/4的青少年分配了足够的时间去运动。与肥胖相关的主要健康问题是心血管疾病、糖尿病、肌肉骨骼疾病和部分类型的癌症，并且肥胖的影响不分年龄层和性别，也不管你生活的地区经济是否发达，每年有至少260万名成年人死于超重或肥胖所引发的疾病，也使肥胖成为了全球第5大致死因素。凤凰卫视综合报道。好，节目的最后，一起来关注各地天气情况。好，感谢您搭乘今天的凤凰早班车，祝您一天好心情，我们再会。